台中一间真出名的私立的幼稚园最近开放报名，但是敢若60个名额，有家长透暝透风雨，野雨线来排队，阁有代替排队的业者帮忙排队，讲帮忙排队的费用1点钟350块。天也未光，幼稚园路口排真侪民众，捌着雨水就感觉天气凉冷，有人穿高袖袜坐伫咧人行道，无人野雨伞拼命赶排队，就是要甲囡仔报名着这一间幼稚园。这是台中北屯区一间私立幼稚园，广告互囡仔自细汉就接触乐器，互真侪家长做上心。加上每一年报名人数有名额限制，小班加上幼儿班名额敢若60位，家长甘愿先领风，嘛要来这排队。这间就是比较以英文方面为主，应该可以吧？对，就慢慢前进，应该是可以。我凌晨2点就来了，带了椅子啊，然后早餐跟宵夜，是，然后雨伞。现场除了有家长伫咧排队，嘛有业者影着相机，因私底下透露行情，到排队1点钟是350，若是为报名2点开始排到透早9点，7点钟就是2450。我们每一年大概毕业160个孩子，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要补上160个。但是因为校内生有弟弟妹妹优先，调查完以后开放的剩下多少我们就招多少。总算等到报到柜台开放纳钱，家长要来写资料。因形容即摆心情就亲像搬走缀伫咧心肝的石头，唔免搁再烦恼囡仔排袂到幼稚园的问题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